我刚从林县买了药材回来，方便的话，咱们可以叙叙旧。不方便，你别打我。其实我知道，你以前一直都喜欢我。谁让我以前眼瞎呢？你让开！你恨我吗？陷害你的计划都是双月的主意。我不恨你。再说了，你也得到了你相应的惩罚了呀。惩罚？你娶的可是庞双月呀。 都说了只许看不许问，那，哎，裴景恒，等不了了，继续聊啊！我看你俩聊得挺热乎的呀，你。娘子，你还知道我是你娘子啊？他庞龙月都骑到我脖子上来了。你倒好，回来第一件事居然是找他聊天。你知道我这几天操持这步子有多辛苦吗？我也不想这么辛苦，勉强维持就很好了。是您总是说要赚大钱的。你这个。 姐夫，双月，有事吗？姐夫，不知道我是不是想多了，我觉得姐姐好像不太喜欢我。你想多了，她是你姐姐，怎么会不喜欢你呢？姐夫有所不知，其实我知道姐姐为什么不喜欢我。 因为我喜欢姐夫啊。姐夫这么会做生意，能不能来教教我呀？我刚才话没说完，你姐姐喜欢你，是我不喜欢你。养生春风吹满地。 咱家药材真争气，延年益寿补身体，别家全都不咋地。别拉着我！裴氏药铺从今天开始，所有药材一律买一送十。你怎么不行？这样赔钱的。我们家苏二十，裴氏药铺买一送三十，全部白送。根本下风，买回去他们家，他们白送。哎，回去吧你。别。 彭双月，你毁了我们家药铺！彭双月，你好狠毒！彭双月，你平日里传谣破坏我们家生意就算了，但你竟然做了你最不该做的事儿。我做了什么事？你居然勾引我相公！ 没有，我又没成功。庞双月，你就别装了。庞龙月，早晚有一天，我一定会让你后悔的。真忙啊。 如今裴家药房倒闭，咱家药铺重开，实话实说，你赚了多少？哎，自从盘下裴家的铺子，赚的钱啊全赔进去了。你少跟我哭穷，咱家的杂活全都落在我一个人肩上了，不分我说得过去吗？是想分钱啊？可以啊，真的？那你去铺子里帮忙就有钱赚了。说到底，你就是想让我跟更多的活。 是娘让你来的吧？是我让他问的，怎么了？娘，你到时候听青木给你解释吧。你还好意思说？青木都让你带坏了，我儿子媳妇负了，却不知道孝敬我这个做娘的呀！我现在就是个笑话，全村人的笑话。有人吗？有人在吗？大牛，你来干嘛？ 这不端午了吗？我来看，顾祖母，不安好心，就是。你就是庞陇月吧？你是谁啊？当年李家盖房子，我爹可是出了大力气，这理所应当的，这房子也我一半。哎，你要不想给也行，折成现钱。 我们家欠了这么多外债，哪有钱给你啊？那我不管，不给就别怪我不客气。娘，怎么，
你们赚了那么多钱还想来这儿啊？赚不赚钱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反正今天要是不给钱，我就把你家房子扒了。不就是想要钱吗？我给你。龙月，这够了吧？不够，这哪够啊？这么多年的租金我还没收呢。嘿嘿，下次我再来。哎，你怎么不讲道理啊？哎，青木，他抢了咱家的钱，还给我，我揍你啊！哎，别打牛哥，我害怕。还你。相公，这个也给你。哎，识相，识相。哎呀，青木，大牛这人贪得无厌。给钱不是办法呀，娘，我有事要出去的。哎，你去哪儿？青木真是个窝囊废。要是我相公还在世，就不会被欺负了。你这个扫把星！你闭嘴！你以后要是再敢骂龙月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走，来，歇一会儿，喝点茶水。谢谢娘。听说了吗？官府来抓人了。抓谁啊？大牛。大牛听说是被人告巨额勒索，人赃俱获被抓走了。太好了。哎，青木回来了，你看见大牛的热闹没有？当然看见了。别怪我没提醒你，要是搞不到钱，到时候丢人的是你。我一定让庞龙月把钱吐出来。讲不讲道理啊？这明明是你自己抓上来的，你还赖我？娘，你评评理！你没伤着吧？娘，我没事。你走路怎么不看着点儿？娘，我还不知道你，你整天谎话连篇的，这花瓶什么来路我还不知道，几个铜板的货色，你还想讹人？去看看吧，娘，没事的。咱们还是进去看看。哎，娘，没事的，你就放心吧，他死不了。啊，死不了。要不是上一世，二嫂也为了骗钱玩过这一手，可能还真会被他骗。你们好狠！哎呀，好像没事了。龙月，你怎么知道的？他上吊前就对那绳子做了手脚了。啊？姐，怎么有空来咱们家？我当然是为了看我的好妹妹啊。哎呀，哎呀呀，你说怎么哭了？没，我没哭。姐，过来，你来了。听说你们家发了，他谁啊？我还能沾点光。二嫂的姐姐，她婆家比咱们家富裕，这日子所以总是欺负二嫂，本来都不怎么走动了，但是听说咱们要不重开了才来的。原来二嫂要钱是为了面子啊。今天咱就给二嫂撑上面子吧。好，看我的。哎呀，二嫂，你怎么能亲自干活呢？得亏你把那笨手笨脚的丫鬟赶走了。不过呢，我和青木给你请了个新丫鬟，明天就到，对吧？对。新丫鬟？你还使上丫鬟了？二嫂，我知道你们姐妹聚一次不容易，但是铺子里的事儿还等着您去定夺呢。你还管上账了？岂止是管账啊！现在整个铺子都归二嫂管。那你那么有钱，你干嘛穿个破衣烂衫的？小心小心，这个可是我们从江南特地运过来的布料。姐姐，你不会连这个都不知道吧？你这么老土了吗？ 我当然认识了，我跟我好妹妹开个玩笑。行，看你过得好我就放心了。我先走了。啊，快走快走，不送了，拜拜。不送了，慢走。多吃点。谢谢。来一块红烧肉。不用了，二嫂，我吃的够多了。听你嫂子的，多吃。啊，娘，那我呢？你没手啊，自己夹。来来来来，在一块儿。来，相公，吃块肉。还是娘子对我好。娘，给我做纸鸢。做什么纸鸢啊？快吃饭。我不吃。哎哎，
相公，你看，科考的时日到了。我不打算考了，我觉得在家里开铺子挺好的。那怎么能行呢？我相公就是当副相的命。你就这么急着赶我走，不怕我伤心？当然不怕了，因为到时候呢，我要跟你一起去。相公，我们终于快到京城了。娘子一路辛苦。哎，你的东西。这人好奇怪啊。小心。我可是婆家的女儿，老子抓你都不会功夫啊。哎呀，你这个小丫鬟居然敢对本公子动手。来人，把她给我拿下，送到官府去。住手。那公子对我动手该怎么算？我。我不是想看看你这个准妹夫够不够格保护我妹妹吗？妹夫，妹夫，不是我说楚玉芝，你还真把我给忘了啊？我是齐景玉。虽然上次见你，是十年前，但是你这块随身带着的玉佩，我可爱记得，这可是我爹交给准妹夫的信物。哦，齐景玉，哎，哦。我想起来了，你就是那个科考了八次都没考上的废物公子啊！本公子第八次还没考呢，好大的胆子！你居然做完我还敢咒我！哎，齐公子，就算他是丫鬟，也是我楚家的人，难不成齐公子一见面就要给我楚家一个下马威？既然妹夫替你说情，我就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暂时放你一马，赶紧跟我回去。相公。为何承认自己是楚家少爷啊？娘子，齐家少爷生性跋扈，睚眦必报。我若告诉他我不是楚玉芝，他定不会轻饶你。爹，哦，你看我把谁带来了？楚玉芝，楚公子。来客人了。丞相大人。哎，生疏了不是？还不改口叫岳父？十几年未见，越发一表人才，不愧是楚将军的儿子。爹让我带他向您问好。好，我跟你爹可商量好了，两边都得办喜事儿。先在我们这边，啊，快叫巧言过来，见见他未来的夫婿。爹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去吧。来，过来坐。小丫头骗子，你还站在这里干嘛呢？内院人手不够了，赶紧去干活。张嬷嬷，公子，好好给他安排点活干。没问题。我是楚少爷的贴身丫鬟，我做不了这些的。别废话，进了我们相府就得守相府的规矩，赶紧刷。相公，你累了吧？我们走吧。站住！你去哪儿？我是楚少爷的贴身丫鬟，自然要去找楚少爷了。楚少爷正跟小姐在一起呢，哪轮到你去叨扰？刷你的粪桶！刷那么干净，那你就拿回去当碗用得了。你敢跟我顶嘴？你来啊你！哎，楚少爷。这丫头目中无人，我在听您管教她。张嬷嬷管教的是，这丫头一看就不会干活，连干净的是什么样都不知道，所以才狡辩。不如张嬷嬷示范一下。看好了啊。好，还是张嬷嬷刷的好，这回交给别人不放心啊，以后就有劳张嬷嬷了。好嘞。奇怪了，楚玉芝和这个丫鬟到底是什么关系？哎，不对呀！李清木，你给我出来！人呢？娘子是在找我吗？谁是你娘子啊？我看齐家大小姐才是你娘子吧。那我去找她了。你敢？我的娘子生气了。不知道要怎样才能消气呢？我才没生气。终于承认你是我娘子了。
头还敢不敢。现在事情发展成这样，也不知道以后该怎么办了。如今只能走一步看一步，慢慢计划了。不过娘子以后可千万别再推开我了，不然可能会出大事。什么大事啊？如果亲热的少了，我怕我会忘了谁才是我娘子。好啊你。你再说一遍，我捏你信不信啊？哎呀公子，我刚刚都跟你说了，你吃东西的时候要小心一点。齐大公子来了，那你们聊，我走了。你们两个。都怪那个齐景玉，要不是他找事儿，相公就不会冒充楚玉芝，我才不用留在这个鬼地方。张嬷嬷，你这身新衣服真好看，这料子一看就是上好的彩锦。那可不，这是齐小姐赏给我的，我呀做了一件最新的款式，这干活也得体体面面的，不像有些人穿的是烂布，我还以为街上穷要饭的来了。我这个可是西域进贡的赏赐，确实不是所有人都懂得欣赏的。罢了吧。龙月，楚少爷找你。你别说，那件衣服好像还真挺独特的。独特什么独特？干活去。是是是。哎，怎么，半日不见就想我啦？听我解释。我就说你们有不同寻常的关系。相公你可算来了，快快。原来你把我支走是为了试探我们的关系。居然背着我妹妹偷人，让开，我现在就要去告诉爹。你去吧。我原本想在今年科举的时候帮你一把，看来齐少爷是不需要。你能帮我我可不信。你大可不信，那你就像往年一样等着挨丞相大人的鞭子，屁股开花吧。你去年在房内休养了多久来着？五个月。你能怎么帮我？那你就别管了。你可别忘了，我楚玉芝可是全国闻名的才子，我说能帮你拿状元就一定能拿到。这可是你说的。不过我有一个条件，你不能告诉任何人我和龙月的关系。成交。少爷要这么狠吗？得给他点颜色瞧瞧。这明明都是你该干的活，凭什么让我刷这些便壶啊？让你刷你就刷，哪儿这么多废话？怎么回事？这是公子的意思。怎么还不刷？公子是公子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裴公子，这丫头忤逆公子的意思，不肯刷便壶，还拿楚公子出来压公子。哟，你大胆。哎呀张嬷嬷你误会了。我什么时候说过我不刷了，对不对？齐公子，我这喜欢公子还来不及呢，怎么可能不听你的？谅你也没那个胆子。就是。你干嘛？离我远点啊。你嫌弃我。你别过来啊，离我远点，臭死了。幸好把他关，吓死我了！什么东西？好热，好难受啊！你别过来，你干什么？你出了这么多虚汗，你这是体热呀！来，我专门给你熬的凉茶，喝了就好了啊！我不喝。你该不会在里面放了什么东西吧？哎呀齐公子，这是我专门辛辛苦苦为了你熬的，喝了吧。我就不喝。你喝不喝？喝不喝？我喝我喝。乖，来自己喝。怎么样，居然这么好喝。以后啊你就别自己吓自己了啊。
该不会喜欢上他了吧？